很明白为什么他们每一个人都这么体贴，就是因为他们是共同生活，他们要随时注意每个人的举动啊、大自然的变化、天气啊。 由原住民族电视台制播的《跟着大饼去旅行》，荣获台湾媒体观察教育基金会评选为五星优质儿少节目。跟着旅人的脚步出发，带观众看见部落世世代代保存的族群精神。 其实得奖真的很开心，因为对我们来说真的是很大的鼓励。要制作这样的节目，就是可能包含前置期都要花到好在一个月以上，然后寻找对的人去部落里面，然后在部落里面发掘更多的一些，就是我们从来没有想过部落的小朋友会是什么样的一个。 就是他们的一些能力啊，或者他们可能在想的事情，其实跟我们的想象会不一样，所以每次在寻找题材的过程的时候，都会觉得很开心，然后也是一种学习，然后甚至是我们自己的团队，因为有原名非原名，大家都在这个过程中学习到很多事情，这件事真的让我觉得是最大的价值，所以能够鼓励我们去做这样的节目是一件很好的事，所以就谢谢。 其实我觉得儿少节目真的是很重要的一个要发展的方向，然后尤其是我们要怎么样透过媒体，就是很直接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个平台，或者是甚至是现在的平台也越来越多元，如何让大家留在电视上面去收看，或者是突破这些平台到更多可以那个传递的方向，我觉得都是很重要的，因为。 我们都会觉得说，现在孩子看到的东西实在是都太超龄了，对对对，所以常常我们自己在对话过程也会吓一跳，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真的是很重要，对，尤其是我们要跟抖音拼命，所以，对对对，因为每次去大家都跟我们讲他们在看抖音，对，所以我觉得要怎么样去给他们一些很正确的资讯，或者是。 去更了解小朋友想要什么，这件事真的很，对我们来说是最大的课题。优质五星儿少节目，用心拍摄，内容精致。台湾媒体观察教育基金会欢迎民众踊跃收看，支持优质的儿少节目。梅冠也感谢中嘉数位股份有限公司参与赞助经费，支持这项优质儿少节目的五星奖活动，一起从儿少视角来关注儿少的传播权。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。